哎，我知道一个不错的地方，不用钱，走。夕阳铺满走过的街，这儿跟徐乐家的别墅，灿烂的目光，柯达，嗯，你有听见电话声吗？哪有声音啊？耳机说不定是评委来到了。别闹，听说戴多了耳机听力会变差的。是吗？你看那有人，谁开玩笑吗？有人吗？对，他有灯，找不着。天中带线，仿佛你蒙眨了眼。拥有好时机，嗨，镜子啊，是镜子。我们在那个夏天许轻狂的誓言。嗯，呀，真有个电话，有声音啊。嗯，某天当你不再见，留在心底的余温。哇，这里不会有鬼吧？我就是鬼。我猜你就不是人。啊，开玩笑的。你的泪天中带线，仿佛你蒙眨了眼，拥有和失去都在一瞬间。我们在那个夏天许轻狂的誓言，啊，可谁能猜到未来根本不会实现。怎么了？全世界举手表决，只有你在我这边。夏夜的脸笼罩在霞光中，才奋不顾身。我希望你光永远不要消失。再长一些，超越爱的极限，让时光留在昨天，永远不要改变。某天当你不在眼前，我经常能梦见海里的自己，心底的余温是你的意义。他虽然不能说话，但是他能听能看，有知觉。某天当青春变白头，他一个人在海里一定很孤独吧？不会啊，他一点也不孤单，海里有鱼群陪着他，偶尔还有美人鱼呢。哼，总有一天我要去海里找他，我好想见。